谢谢，我来就好。这人到底是不是真看不到啊？ 嗯、um,，苏老师，嗯，是我。哎，苏老师。嗯，我我是想说，我的车那个停在门口左手边那儿了，你小心点，别碰到了啊。 你没课吗？这会儿就要走啊？没有。易经先生，这里面是有什么您自己的故事吗？没有。啊，嗯，那行，那没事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 哎，如烟，哎，我正好找你有事儿，我临时要去市政府开个会，你看看能不能帮我代下签班啊？唱歌活动或者是让他们自我介绍都行。嗯，行，但我刚来的时候他们都已经做过自我介绍了，那我再想想。好，谢谢啊。嗯有任何问题记得给我打电话。好嘞，没问题，<好>哎、慢走。嗯，八点什么？ 苏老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哦，忘记拿曲谱了。怎么样，在我们学校还习惯吧？习惯。这里挺好的。那就好。说实话，这年头啊，愿意来我们这种特殊学校支教的老师已经越来越少了。好不容易遇到你这样的人才，你要是有意转成正式教师的话，我可以跟学校争取一下。我的状况。 您是知道的，就不必麻烦了。哎，说实话，我是真想把你留下来，而且啊，我们也的确很缺人。不是还有实习老师吗？他们啊，都是一些相关专业的学生。大学呢，要求他们到各个单位去实习，拿到学分才能毕业。一般几个月之后啊，他们就不会再来了。所以是学校指派的，也不能说完全是指派的。 也会遵从个人意愿吧，你比如说桑老师吧，他是心理系的学生，在校成绩又够好，如果他能把我们学校列为第一实习志愿，那肯定就能进来。这年头，愿意把我们这种特殊学校作为第一志愿的，已经不多了。喂。 嗯，我在特教学校做实习的呀，去不了。嗯，还是得把时间给做满的，要不然不给学分啊，很烦、啊。那你们去吧，玩的开心点啊。嗯，拜拜。苏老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嗯有事吗？嗯。 是这样，苏老师，其实是有事想请你帮忙的。嗯、呃、李老师呢，外出去开会了。等一下那堂课呢，我想教小朋友们唱歌，嗯、呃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帮忙弹个琴？他们有音乐课学唱歌。啊，我知道。嗯、呃，但是你看，我是一个新来的实习老师，我也不会用，忙完教他们看书什么的，所以就帮帮忙啦、啊。哎，杜老师，杜老师。 嗯，那个，苏老师，这么没礼貌呢，这人。